说变了个谁，看不来看不看不出来，变了个西瓜去。还是在 F6 开的吗？牛逼，追着打，这应该看到了吧，可以的，还是走不掉吗？13刀的寡，不知道啊，不知道这个设计是怎么想的。他可能觉得现在的法师都是出面具。他为了让现在的这些法师不去太去烂出面具，结果他选择了加强另外的法师装，神奇不？这个面具他妈的打死不去，豹女这种英雄出面具，难道不是说面具这个装备的本身强度太高吗？他竟然会选择去加强，他竟然会觉得是因为别的装备的性价比太低，然后去加强别的装备。如果说法师这个是因为别的装备太垃圾才去出面具的话，那岂不是应该最明显的是比赛是没有 AP 打野的，但是现在 AP 打野这么多，结果是我不知道他怎么想，确实不知道怎么想的。什么腰带、风暴狂涌，反正全是那个。我想到了一个英雄，是加里奥。腰带、狂涌，还有那个深渊面具，还有个啥忘了，全都是加里奥这个英雄出的装备。我靠，太牛逼了！太多 AD 装备，天赋都这么带，这是一个很传统的一个天赋，你可以理解为这是一个类型。刺客，我带黑暗收割附体就会带一下这个。牛逼，他竟然想在我的扫描下骗过我。6级盲僧不太好装。哎，哇，这么帅！AP 打野都是因为小炮飞机太强了吗？有道理啊。
真的是这样的吗？出装怎么出？一样的，没有变。亵渎幽梦塞瑞尔达，夜刃焚天。这寡妇这个装备，他想去杀谁的？寡妇刚才不是死了吗？第五剑出焚天还是星矢？能买焚天就买焚天，没钱可以买星矢。出隐魔刀就是 AP 多，出死五就是 AD 多。感觉出死五的话得是全 AD， 隐魔刀的话得是。至少三 AP， 或者说那两个 AP 太肥了，就这一把。你可以忽略别的，因为你做焚天，它的生命值是 AD 和 AP 双吃的。还是抓盲僧吧。这就是不假鞋，哇，这就是不假鞋，我的妈呀，太操魔了。复活甲有 bug， 你进化大，你复活甲死，那你死了之后，你那个大招直接进 CD 的，不然复活甲这装备还挺好的。你大招没用完，复活甲这装备还挺好的。你大招没用完，你只要死了就直接大招进入 CD。你螳螂出复活甲那就是等死，你就算活了也没啥用。你只要没大招，你活了也没用啊。一直都这样，设计师懒得改罢了。设计师怕修复这个东西，然后产生一些另外的一个 bug， 因为这个 bug 它不会影响太多，明白吗？你如果说是因为它一直不修复，就认为它是一个机制的话，那螳螂存在了这么多年的那，你比如说最经典的那个可能会溢空，为什么一直不修呢？设计师不知道吗？肯定知道的吧。你不能说一个东西它一直不修复就是机制，这是歪理啊。那这人去打潮虫了。收到了，这人真敢打潮虫。如果这盲僧继续拆这个塔，那就是没打。盲僧不拆塔就是在打。
不是，你是故意的吗？卡莎秒进化不是 bug 是啥呀？你是在故意逗我吗？最后一件粉底。在打龙？不可能吧！正在打，这寡妇不把自己当人，只能说。醉了呀！那只能用六 M 呀，七 M 都卡。而且这个是统一时间段卡的，昨天也是差不多晚上，真的肉，你看他就一个不加血，他没别的装备，他就一个不加血。太阳风影响，台风确实是在往河南来。哇，这寡妇四杠一血，真不动脑子。这麻烦为什么跟你打？肯定是旁边有人呢。寡妇不会带吧？还给我孤立，十级寡妇。
他旁边可能有寡妇，眼上蹲。 差50，他没大的呀，这什么？寡妇有大吗？我感觉他没大，但是他的表现让我觉得他有大。 你这为什么还敢带呢？你又是干什么的呢？来吧，打了大王16。 哎，这波可以打，打吧。点了，非要到这最后一步再点。